很多 AI 新闻，但真正有行动意义的只有2件。NVIDIA 的 NVFP4 加量化感知蒸馏能把30B 级能力压到显存可承受的边缘与低成本云，以及以 Agent、World Model、Skill File 为核心的机器经济正在从概念走向真金白银，同时带来新的治理和安全账单。各位听友好，欢迎收听我们的双人速报。咱们今天把信息切成能动手的几块，少聊噪音，多给落地方向。且听我细说，今日有大事，且听我细说。先来一个极简判断性摘要 ，NVIDIA 的 Nemotron 3 Nano 30B 走的是算力压缩加量化蒸馏路线，意味着大型模型不再只是数据中心的特权。另一方面 ，Notebook AI World Model 与 Skill File 架构把代理能力商品化，带来新商业机会，也带来密钥泄露、提示注入这类现实风险。接下来，我们用最少的背景，把行动要点、约束和可落地的 MVP 路线讲清楚。极简必要背景。NVFP4 是一种更紧凑的4bit 快浮点格式，配合量化感知蒸馏 QAD， 把学生模型调回接近 BF16 的精度。RAG 本质是检索加生成，但在工业场景里常常只是找到了线索，并不能自动完成诊断与闭环。Notebook 那类平台用 Skill File 及时给代理装新本领，像给江湖人物换兵器谱一样快捷，但也容易被恶人拿去改刀法。好，下面进入核心模块，头脑风暴。小团队、有限资源、短周期下的可控动作。场景1：基础设施或模型工程，资源1到3人，预算几千到几万美元，时间8到12周。做一个 NVFP4 加 QAD 的 POC。要点：取一版 30B 或 13B 模型，先做量化感知蒸馏验证，目标显存小于等于12GB， 延迟低于35毫秒，精度相对 BF16 回退小于等于 2%。现实动作：租2到4张次系带 GPU， 或用厂商预装镜像，跑 Longbench ELIY 或企业知识库子集，测 EMF1 Throughput Cost per 100K Tokens。若成功，优先把 SDK 砍魂与本地化上下文移进产品，形成差异化、长上下文、隐私与离线能力。场景2：产品或企业级应用，资源产品后端各1到2人，时间12到16周。把 Agent 市场化，但从安全门起步。要点：推一个 Skill Gate， 所有 Skill 必须签名，能力最小化，短期通版。把 Skill 市场分成可信与实验2条线，平台先上可熬记的奥动化流程，如报表奥动化、合同审查篇等，避免开放下载动态执行本地限定呈现。现实动作：做一个 Skill 熬记流程线，静态签名加杀档动态检测，先上线5个高频企业 Skill， 如合同条款抽取、发票对账，并把熬记与录制输出纳入合规面板。场景3：运维或工业应用，资源数据工程与现场应程各1人，时间12到16周。用 SaaS 提出的 RAM 思路做预测性维护 MVP。要点：别把 RAG 当作全能工具，需把时序检测 Signal Agent 与叙述检测 Retrieval Agent 编排到同一个决策回路里，并把结果写回 CMMS 做闭环。现实动作：找新单一设备类，如压缩机，搜集6个月时序加100份通知，搭建轻量 KG。Prometheus 接入，简单 Planner 加 DAG Agent， 目标是把 MTTR 降 2%， 疑似修复率提升 15%。约束与防护原则，务实条目必须执行。1、最小权限与短期通版，代理能力默认不能访问长期证明。2、输入输出简易与提示通版化，防止提示注入。3、指标驱动回管链路，诊断置信度、工单退回率、模型漂移为红线。4、资源预算优先级，先保证可重复的测试指标，再谈规模化。小结3个优先级任务，按落地顺序。POC NVFP4 模型压缩 Skill 熬记与最小权限市场，预测性维护闭环实践，把技术风险看作应成里程碑而不是阻碍。市场情绪与股价预估纯属个人观点，仅供娱乐。NVIDIA 机构情绪极热，股价波动大，个人娱乐性预估中长期目标250美元，逢回170到180批分买入，逢高205到220可以考虑减仓。SNOW 与 OpenAI 的合作是正面催化，估值偏高但营收韧性好，分批买入区间170到190，极尽目标240到280。Google 基础面强 ，Gemini 与 World Model 路线是长期资产，建议回调批分买入330到340，目标保守370，积极420。再强调一句，以上为个人观点，纯属娱乐，不构成投资建议。今日之言，技术上的小刀法，量化加蒸馏，
代理沙箱可信 Skill 比空喊大刀阔斧更能把 AI 的价值变现。多谢收听，咱们把信息变成可执行的清单。先跑 MVFP4 POC， 做 Skill 袄基线，并在工厂里是一个 RAM 风格的闭环。如果你是做业务、产品或数据的，最近被 AI 预测模型效果困扰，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，下一步该怎么做，我可以帮你一起看看。感谢各位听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